Chicamas Trail 入口赫然的黑熊大标志。我们需要赶在太阳日出以前到达 Chicamas 湖。诱人的蓝莓让我们加快了脚步，因为这是黑熊出没的地方。清晨的蘑菇沾满了露水，静谧高大的雨之山林回荡着我们急促的脚步声。经过近6公里的急行军，我们终于在日出时分来到了奇克马苏。清晨的阳光沐浴着云山林，让我们对黑熊的忧虑一扫而空。置身高大的云山林和奇人高的灌木丛，我们仿佛是爱丽丝漫游奇境。百合花在山谷里静静地开放，路边大丛大丛的蓝莓正当时候。